而天气转凉，感冒的民众也增加了。而现在啊，网络就流传一个偏方，就是可乐加柠檬片，微波加热之后可以治疗感冒或咳嗽。但真的有效吗？我们就为您询问了中医师，中医师就表示，喝热饮或许可以舒缓感冒的症状，但是跟可乐的成分无关，而且柠檬在加热之后还可能会破坏里头的维生素 C。咳嗽咳不停，网络流传这偏方。可乐中加入切片的柠檬，然后微波加热2-3分钟后喝下肚，据说可以舒缓喉咙痛、咳嗽，真的有这么神奇吗？因为柠檬是一个刺激的东西，可乐也算刺激，它进去喉咙的话，反而会比较让喉咙比较发炎更严重。中医师说完全无效，而且柠檬维生素 C 在加热后还可能流失，可乐加柠檬没有任何疗效。如果感冒症状稍稍舒缓，也只是热喝的关系而已。中医师说，不如热开水中加点盐巴，有些微杀菌效果。中医的话有2种东西，一种是葱白，然后一种是紫苏叶，可以煮一个鱼啊，葱白，然后姜。这样煮一道汤，可以稍微舒缓一下。葱白煮汤吃紫苏叶，中医师说可以散发风寒，对轻微感冒有所帮助。但这些只是舒缓，不是症状。最重要的还是要找出病因，找医师对症下药，以免延误病情。TVB 新闻综合报道。